中国人不骗中国人，扬名立万真的很好看，电影评分高达9.3，已经超过了99%的悬疑剧。更让人惊喜的是，其中还有德云社相声演员秦霄贤，这也是他首次登上大荧幕，很多粉丝都期待他能跨界成功。然而在这部电影中，他也是混得很失败，饰演的角色几乎没有什么存在感，全程都在打酱油。难不成是德云社的钱没给到位？秦霄贤又能否摆脱德云社不会演戏这个大帽子呢？接下来就和小编一起去看看吧。Hello， 宝宝们，咱们又见面啦！扬名立万这部电影自从上映以来，就已经连续5天斩获了单日票房冠军，目前票房也快破2亿。这本小成本制作的电影真的要扬名立万了。这部电影讲述了一群小电影人为了实现心中的电影梦想，把一起凶杀案拍成了电影，但是殊不知把自己也卷入了阴谋之中。一群人，一栋别墅，一场聚会，就拉开了这场暗藏玄机的创作之夜。当暗线浮现后，电影主题一下子就升华了，再加上层层递进的剧本，反转再反转的真相，有剧本杀那味儿了。喜欢剧本杀的朋友一定要冲！在这部影片中，女主邓家佳的表演真的十分精彩。自《爱情公寓》后，她的唐氏表演法则重出江湖。她饰演的苏梦蝶，表面上是一个浮华的上海女演员，其实内心善良正义，是本片最大亮点之一。男主尹正的表现也绝，演技全程在线，演什么像什么。他饰演的编剧李家辉，天生反骨，不为五斗米折腰，前后性格差距很大，尹正把握的恰到好处，让这个角色一下就立了起来。其他配角在剧中也是刷足了戏份。然而秦霄贤饰演的大海，从头到尾都给人一种小透明的角色。说起秦霄贤，大家可能还有人不知道他是谁，但提起郭德纲，大家都知道了吧？他就是郭德纲的徒弟，德云社最火的网红，这几年也收获了不少粉丝。在这部影片中，可能到现在很多人都不知道他演的是什么吧，就连他自己在首映礼的时候也砸挂自己说50分钟才有一句完整的台词，70分钟就牺牲下线，而且人家刚想说什么话的时候就被隔壁的郑千里给打断了。这还不是最坑的，最坑的是这个角色也没有什么特别让人记忆深刻的点。别看秦霄贤出场时间很多，看似全程都在线，跟着主角们一起走，但实际上他真正的戏份并不多。然而小编觉得他在电影中的表现还是相当不错的。身为相声演员，出场就自带喜感，自己身上憨傻的样子很有喜剧感，每一个动作都可以截出表情包，台词功底更是不用多说，声音低沉浑厚，独白氛围感直接拉满。虽然是第一次演戏，但他和前辈们配合得非常好，演出了自己的特点。看完电影后，当坐下来认真复盘电影和角色时，其实不难发现，大海是与那一时刻戏外的秦霄贤最为相像的人物。秦霄贤在扬名立万中的表现，不仅受到了观众的喜爱，还得到了女主邓家佳的表扬。邓家佳在宣传扬名立万时，她表示，事实证明，用心了的电影可以靠着观众的口口相传冲向光明，演员为电影披上皮囊，这才是活灵活现的电影。但是让人惊喜的是，半路出家的秦霄贤，他靠着相声的无厘头桥段，增添着这部电影的喜剧气息。随后邓家佳调侃，上次好奇地问老秦，怎么和郭麒麟一样也出演电影了？这次客串扬名立万，大海是什么原因？网友们也是八卦。而邓家佳解释，秦霄贤说他不像郭麒麟一样，毕竟他一人要养活德云社就得拼，但是一晃就快过年了，到时过年回家乡，远离小伙伴的好友都要团聚，这次客串只是赚一点请客钱，真是笑不活了。老秦真不愧是德云社调教出来的，张嘴就能给你说上一段相声。除此之外，老秦还得到了央视爸爸的点名，央视6套称赞。相声演员秦霄贤首次跨界出电，就迎来自己的高光时刻。很多粉丝也表示，我们老秦终于出息了。这也是继郭德纲、于谦、岳云鹏、郭麒麟等相声演员之后，又一个成功跨界的。秦霄贤之所以能得到央视的认可，除了沾了德云社相声演员的光之外，最主要的还是他自身的表现出色，在每一处的小细节上都演绎得很好。他所饰演的大海初入职场没有经验，会害怕胆怯，但身为已有的警察，有的使命感和责任感一点不少。当别人说要走的时候，他说我是警察，最后牺牲的时候差点哭了。在生命的最后一刻，身为警察的职责和使命，他一样都没有缺。其实秦霄贤最初和扬名立万的相遇，算不上一次真正意义上的双向选择。导演刘巡子墨想从德云社找一名合适的演员，人气不俗的秦霄贤自然而然地成了候选人之一。没料想自己能够出演电影的他，把导演面试演员的过程
完全当做了一次平常的吃饭面基，而放松聊天的状态却恰好贴合上了刘询子墨想要的大海性格。其实很多相声演员真正跨界参演影视剧时，常常会有舞台表演画风明显、被固化在喜剧门类中的困扰，而老秦在扬名立万中却似乎没有遭遇这样的障碍。尽管刚刚开机的几场戏也需要慢慢适应，没有台下观众实时反馈的变化，但在和导演的沟通下，他很快发现，无论面对镜头还是观众，跟着自己当下的感觉走，人物的状态就能找得到。相较影视领域的初出茅庐，秦霄贤在德云社则早已崭露头角。2015年才正式开始通过担任报幕主持登上舞台的他，短短几年时间里就收获了大批粉丝，成为德云七队的头部人员。德云社内部制作的综艺中，师傅郭德纲曾直接提问秦霄贤：萧四科3000多人，为什么就你出来了？作为德云社大家长，郭德纲大抵是真的关心这个问题的答案。至于更多关注的目光，他们或许只想质疑秦霄贤凭什么红，又凭什么红得这么快。录制完这档团综，秦霄贤的微博、私信和电话一度炸了，不仅有人天天发私信骂他，甚至还有电话来骂他的。对于被骂、被误解，老秦说服自己做到问心无愧便好。由于性格使然，他在面对很多问题时总习惯表现得很松弛，甚至显得不那么上心，很多人因此误解，质疑秦霄贤不肯下功夫提高业务能力，甚至认为他的一切都来得太过容易。但在小编看来，无论拍戏、录节目还是说相声，该干的每一件事他都尽力了。至于过程当中他到底有没有努力，他希望用结果向大家证明。这部剧的导演刘询子墨其实也和秦霄贤类似，他也是非科班的新人导演，但他的确是擅长讽刺与结构的喜剧天才。普通观众可能对这个名字不熟悉，但只要曾经接触过互联网的年轻人，一定耳闻或者观看过互联网内容公司万和天宜推出的《万万没想到》、报告老板等系列无厘头短剧，这些一度衍生出的各类网络流行梗，这些被视为互联网喜剧代表性作品的短剧，皆有刘询子墨的出演或创作。现在刘询子墨的一个经典搞笑形象就是《万万没想到》系列里的孙悟空。扬名立万也是韩寒监制的第一部电影。作为80、90后青春时期马首是瞻的新锐作家，从文学市场走进电影市场，衍生出一种韩寒式幽默。这几年陆续导演了《乘风破浪》《飞驰人生》等喜剧电影，成为春节档最受欢迎的导演之一，并在喜剧电影市场上建立山头。这两者的合作足够新颖，足够有趣，但又足够轻盈，保持了传统的无厘头内容，又能在旧套路里找出一点新惊喜，让人意识到了年轻观众真正渴求的喜剧内容，并在冷淡的11月票房市场杀出了一条血路。随着德云社演员秦霄贤参演的电影《扬名立万》的热映，大家对于德云社演员是否适合跨界演电影再次展开了讨论。从郭德纲开始，德云社演员跨界演电影的口碑都不是很好，德云社演员跨界演电影屡次碰壁。难道德云社演员不适合演电影吗？央视电影频道也针对这个现象有话说，德云社演员不是不会演戏，而是多种因素共同造成德云社演员参演的电影口碑低。首先就是剧本的问题，对于德云社演员跨界演电影都有一个共同点，都是偏喜剧搞笑类的，正经叙事的大故事背景题材他们却都没机会参加。这种搞笑题材的电影让观众看起来也比较有趣，但是德云社演员在电影中的表现带来的笑料完全比不上他们在德云社舞台上给人们带来的快乐，直接导致观众对于演员过高的期望，而最后导致的失望情绪产生口碑评分低的现实。其次就是演员自身问题，德云社演员在相声舞台上说学逗唱差不多都是独角戏，相声剧本中也有刻画人物形象、人物性格的，但是跟真正的电影演出完全不一样。电影演出是非常细腻的，每一个动作表情都是有故事的，而相声演员在舞台上是桀骜不驯，动作夸张的表现手法差别很大。再一个，没有经过专业培训，没有系统的学习，对剧中人物理解的不到位，终究只能听导演的话，导演怎么说他们怎么演，刻画的人物就会不深刻不形象。最后就是观众对他们的期待，观众对德云社演员太熟悉了，在相声舞台上每一个演员都有自己的人设，秦霄贤的傻，岳云鹏的老实，孟鹤堂的机灵鬼等都是大家挥之不去的刻板印象。这些演员在相声舞台的人设严重阻碍了电影观众在看电影时他们对电影内相声演员演出的看法。德云社演员的跨界之路才刚刚开始，演员跨界之路道长且阻，唯有不断前行才能达到让大家满意的一部剧。对于秦霄贤在扬名立万中的表现，大家是怎么看的呢？这部电影真的非常值得大家一看，没看过的小伙伴一定要冲啊！
好啦，本期内容就分享到这儿，欢迎宝宝们来评论区一起留言讨论。喜欢本期内容的可以点击关注，咱们下期再见哦。